5毫米，可以磨得尖一点，但不用磨得太长。焊之前呢，可以先放一下空腔，然后顺着形成的这个焊点的尾部这样往下焊，就这样一个焊点磨着一个焊点的尾部，可以不用焊太锋利，但是一定要注意我们无分解板材的距离，就是在不粘针的情况下，界面好。看一下，这就是冷焊机细节的效果。这个是冷焊机的附加功能碰焊，碰焊的是0.8的不锈钢焊丝。看一下这个效果，这个就是碰焊后的焊点。看一下这个焊枪头，这个就是附加功能碰焊的焊枪头。揉粗一点的焊丝的时候，可以左右揉，左右揉的时候，钩针也要放在焊丝正前方。这个就是焊丝融化后的效果。the stars.